开记者会，我就戴着口罩嘛，然后大家有注意到我有一点咳，所以我戴着口罩。然后第二天早上就发烧了，那发烧了以后，我当然是觉得说我要在隔离呢，在家里隔离那还是怎么样？然后还是请教我们的专业人员，他是建议我说先采检一下，那我也是采检呢，也是阴性，那是鼻病毒是不是？就一般的，也不是流感，就一般的感冒。大家也问我说，你现在采检阴阳，我是说会突然又变阳不过这个可能性相对低了，因为我是有症状的采检如果是发病情，几乎是一定会验得出来所以请大家放心那我也怕大家不放心，所以把口罩也尽量戴好。前2天我都有警告你们不要靠我太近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